华盛顿邮报爆出大料啊，五角大楼正在疯狂密谋，川普准备派地面部队进攻伊朗。吃瓜群众手里拿的瓜都吓掉了一地啊！这消息一出，全网哗然。普遍的观点认为美军依旧是无敌的。真以为打仗是充值买个 VIP 就能包赢啊？觉得打伊朗那是轻而易举的？海湾战争的滤镜太厚了，以为坦克平推就完事儿了。这些人拿几十年前的老黄历来看，现在也是绝了啊！美国军官也是这么忽悠的，把自己吹的那是天下无双，以为能重现当年的辉煌。这种剧本连外星人看了都得挠头啊！现在的大环境全变了，实际的情况跟他们想的完全相反。地面部队去了伊朗，那就是白白送死，这是赶着给人家撒旦送业绩的。如果特朗普真的一意孤行，把 Marine 送进伊朗，那美国可就真的掉进了一个超级的大泥潭里了。这坑挖的简直比东非大裂谷还要深不见底啊！各位早上中午半夜企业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，我是五人，感谢您的点赞、关注和评论，您的举手之劳呢，对我非常重要。政客们自然是道貌岸然的，满嘴都是民主和自由，说是为了保卫世界的和平。这种鬼话连漂亮国街头的流浪汉都不带信的。董王在电视上唾沫星横飞，给自己打造一种救世主的人设，说是为了清除核威胁，实际上肚子里装的全是见不得人的黑心生意。华尔街的资本家连做梦都在疯狂地数着钞票，打仗就是为了军工复合体的股票能够暴涨。川普急着捞选票，拿大兵的血肉之躯当筹码。所谓大炮一响黄金万两啊，这句老话真是一点儿都没说错啊。为了填补政治赌局的黑洞，正义之战是根本不存在的，利益分赃是唯一的驱动力。这种吃人血馒头的勾当，他们干的最熟练了。官僚们在白宫里吃香喝辣的，大兵们在沙漠里吃黄沙，这种落差着实让人寒心啊！在政客眼里，士兵的命连个廉价的耗材都不如。美军士兵没有作战信仰，不知道自己为何而战，士气低落的根本就没法看了，全是一副刚被秋霜狠狠揍了的蔫儿巴茄子样。这就导致军营里实际出了挺多乱子的，大兵们心里早就蒙圈了，根本就不想去送人头，谁又愿意为了董王的股票和选票去拼自己的命啊？于是呢，你猜大兵们现在干嘛呢？看看基地旁的脱衣舞娘啊，最近生意火爆的不得了啊！姑娘们的裤腰带连塞小费都快塞不下了。刷 TikTok 你就能看到啊，士兵们在疯狂挥霍积蓄，完全就是一副末世的心态。活一天算一天吧，明天睁眼说不定就见上帝了。马上就要冲摊去当炮灰，钱留在银行卡里还有啥用呢？现在的瑞恩们对活着回老家压根儿就没有抱半点可笑的希望，军心涣散到了这种地步，还想着去打什么大胜仗，简直就痴人说梦。这支队伍的战斗力估计连社区的保安都比不上了，连基本的求生欲都没了。美军基本上已经废了，剩下的只是一具空壳子，推上战场也是一群只会浪费口粮的行尸走肉罢了。咱们再来仔细的算算这笔账啊，看看漂亮国现在有多惨。开战前6天烧了100亿，到现在呢估计花了几千亿美金了，烧纸钱都没有他们烧的这么狂野和奔放啊。五角大楼现在已经把战争预算提高到了15000亿美金啊，军费开支现在就是一个无底洞啊。埃美利卡的纳税人看的账单估计都想去跳楼啊。武器消耗就更夸张了，看看伊朗的沙赫德无人机，造价只有区3万5，这点破钱在纽约市里也就够买个高档的车轱辘。美军拿什么去拦截他们呢？爱国者防空导弹400万美金，萨德拦截弹1250万美金，大炮打蚊子可能说的就是这种了。伊朗就是用这种民用零件拼多多包邮的水平，直接就把世界霸主给打麻了。好家伙，这仗怎么打？拦截成本高的离谱，美军的库存见底儿了，地主家的傻儿子也经不起这么不要命的败家啊。更要命的是基地的损失，
最近2周就被砸毁了整整8亿美元，中东的兵营全部成了废墟，大兵们现在只能卷起铺盖住在路边的快捷酒店里。卡塔尔的超级预警雷达那可是造价11亿的宝贝啊，瞬间就被一发导弹带走了。这巨型烟火放的那可是惊天地泣鬼神啊！雷达瞎了，防空就成了摆设，萨德系统就全成瞎子了。这基地也失去了所有的保护，这防御网简直比农村菜园里的篱笆还要漏风。五角大楼发抚恤金的支票估计这会儿啊都快断货了。如果董王真的把大兵派进伊朗，那这个地形的劣势也是个致命的死穴啊。别拿伊拉克的平原去比啊，伊朗西边是扎格罗斯山脉，崎岖的连个平稳放脚的地儿都找不到。绵延1500公里长，动辄3-4千米的高耸海拔，重装甲部队在里面根本展不开。最先进的坦克开进去就是个笨重的铁皮盲盒，美军只能走山谷里的破路，队伍被拉成长长的一字蛇，首尾完全不能相顾。山沟沟里处处都是被动，两边的高地呢完全被伊朗民兵占了，美军就是峡谷里的活靶子。这地形简直就是给人家送上门的高级自助餐。伊朗的非对称战术防不胜防，漫天都是嗡嗡的无人机，还有成群结队的光纤狗啊！这些铁疙瘩咬起人来比狂犬病发作还要凶狠10倍。低成本疯狂兑换高价值，美军的技术优势瞬间就归零了。高科技在泥腿子的土法子面前算是彻底歇菜了。这还不算完哦，制空权丧失才会创造出最大的危机啊！伊朗现在死盯着周边的机场轰炸，阿拉伯国家的基地瘫痪了，周边那些土豪邻居吓得都躲进被窝里疯狂发抖了。美军的战机没办法就近起降，只能从老家大后方飞过来。这路程长的连迁徙的候鸟看了都要摇头叹气啊！ B-2 隐形轰炸机要从密苏里出发，跨越大洋连飞33个小时，估计飞行员的腰椎间盘都要突出了，降落的时候估计连自己亲妈都不认识了。这途中还需要不断的进行空中加油，160架加油机全勤出动，7×5处于超负荷的状态。这些加油机累的简直就要在半空中直接散架了。就这样，空中补给压力还是比山大呀，这可是2战以来最高的极限，支援效率出现断崖式的降低。现在叫个外卖都比这慢吞吞的空中支援来得快了。结果呢，就是前线步兵没法打，没有飞机火力掩护的大兵就像没有穿衣服上街溜达，这画面啊，尴尬的用脚在沙地里都能抠出3室一厅啊！咱们再来看看国际大环境啊，盟友的态度呢，就很难让人忍住不笑啊！关键时候竟然全体掉链子了，这帮平时称兄道弟的塑料情，简直比卫生纸还要薄啊！以前跟着漂亮国混的小弟们啊，如今真是大难临头跑得比谁都快啊，都怕自己惹上一身骚。这种树倒猢狲散的速度简直可以载进世界吉尼斯纪录了。英国、法国、德国直接公开声明绝对不参与这种泥潭般的战争，把关系撇得那是干干净净啊，生怕沾上一点晦气。西班牙最狠最直接，宣布封锁领空，美军的飞机连过境都不准，更别说使用军事基地了。这清脆的巴掌打在董王脸上那是啪啪作响啊！美军只能绕个巨大的远路，多耗费几十吨的航空燃油，跑到海湾去扔那些炸弹。还有以色列啊，现在也是泥菩萨过江啊，而且以色列很鸡贼啊，一看川普要地面作战，立马呢把枪口调转给黎巴嫩对付真主党，火箭弹。但是呢，以色列的日子不好过啊，自家后院都成了火海啊，他也没有什么余力帮美国去地面入侵了。三哥在一旁默默的做倒买倒卖的小生意，小日子虽然听话，但是没有实力。大家全都端着小板凳嗑瓜子看着美军的国际笑话了。泽连斯基倒是很想帮忙，不过他现在更跺脚啊，金主爸爸的钱包空了，这代理人战争怎么往下演呢？美军地面上完全是单打独斗，变成了名副其实的光杆司令，连个帮忙递扳手的人都没有了。
这混的简直比纽约下水道的过街老鼠还要凄惨啊！那么回过头再去看看大兵们啊，这陆地进攻到底是想让谁去当炮灰呢？想都不用想，肯定是海军陆战队啊！所谓一等空军，二等海，三等泥腿子，四等马，这马润永远是后娘养的苦命孩子，脏活累活全得包干，每次有送命打仗都得冲到前面，执行最危险最要命的滩头突击。但是军需补给永远拿最差的那份，连啃个过期发明的硬饼干都得看空军大爷的眼色啊！五角大楼办公室里的高官大佬们根本不在乎底头的马润的死活，在他们眼里呢，就是一串数字了，人死绝了，也就是新闻发布会上挤出2滴鳄鱼的眼泪。这时候估计海军陆战队的士兵们心理防线已经快崩溃了，精神每天都处于极度紧绷中，神经衰弱的估计连营地里掉根针都能吓得直接趴在地上了，就更别提那些复杂险恶的地形了，进去以后可能就再也出不来了。不过就算大兵们侥幸活着打完这场仗，回到国内能落个啥好结局呢？看看现在大街上的退伍老兵吧，浑身上下就剩那点去当铺都卖不出价的配破铜烂铁了，哪一个不是带着一身伤病和绝望？严重的创伤后应激障碍折磨着他们，每天晚上都要做噩梦被吓醒，这后遗症简直比终身绑定高利贷还要让人痛不欲生啊！天文数字般的医疗账单高的吓死人，退伍军人事务所那帮官僚不管事儿，踢皮球的功夫那是天下第一啊！这帮老爷们甩锅的脚法不去踢世界杯简直是人类的损失啊！一半以上的退伍医院连心理医生都没有，老兵们只能依靠酒精和药物来麻痹自己，这就是给贪婪的资本家卖命所得到的最终荣光的下场。睡在冰冷刺骨的立交桥洞和下水道里，用凄凉的一生去慢慢治愈着战争的伤疤。这种为政治服务的战争从来就不是正义的，信仰的极度缺失才是军队最严重的重伤。没有理想的士兵就是炮灰，这简直是人类战争史上最令人作呕的荒唐笑话。为了保住摇摇欲坠的美元霸权，用底层穷苦青年的鲜血去染红华尔街，这就是美军进攻的底层悲剧。这场战争如果真的不顾一切的全面铺开，把更多的年轻大兵填进伊朗山区的深渊，漂亮国到底在这个泥潭里还能撑几个月呢？大家不妨在弹幕里和评论区里大胆的猜一猜，也许董王连本届总统都当不完就得下台呢。今天这期视频就差不多了，我是五人，感谢你的关注、点赞和评论，你的举手之劳对我非常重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